们今天继续为大家哎带来这张《神风月影生存》哈啊，这张是那个对了，喂，哎，他真的会打到我大哥，那你走开啊！而且这个是什么列车大队是不是？还会跟着、欸，你看超酷的，失速列车，失速列车。好啦啊，这张地图是为了屁孩做的啦，所以他是主角或者是个配角，好不好？人家说主角会死很多次，但是最后都会变得很威能，所以他先死两次在前面，还好啦，小事小事。哎、欸，这真的是失速列车哎、欸！你不要混在里面，然后我打到你，在那边干干叫。哇！你不要在那边干干叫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失速列车翻车啦！你们现在站的地方前面可以让怪物上来，就把一格敲掉。好 ，OK。没有啊，这个哎、欸，这个屁孩有弄到那个怪物的特性有没有？上次我想说他这样上来，怪物也会跟着跳上来，可是。是啊，我跟你讲过了，怪物不会走斜的、啊。我不跟你讲过，那纯粹只是放完之后没发现，然后之后才想到。啊，对啊，反正你就是利用了生物这一点、啊。我冥冥之中，然后就，哎、欸，走啦，回去啦，回去啦。啊！你不要在那边干干叫。然后那个，啊哈，哎、欸，好啦走啦，走啦，走啦，回家啦，回家啦。打完就走啊。打完吗？永远打不完。对啊，你打哪打得完啊？快点啊！我已经把我的两把开山刀都弄满了，我要回去换比较强的刀啦。你要也等我，啊、你要也等我换比较强的刀再来打妹、啊。走啊！好啊，走啊，走啊，走啊！啊，这次有上传哦，不要在那边干干叫。我有下载。啊？哦啊？什么上传下载？走啦，过来啦！我黑黑的。你才黑黑的啦。怎么光源这么不足啊？对，但是有人讲到了，你不是要把、啊、你开台前那个计划稍微讲一下吗？就那个我们计划好啊，瑶每死一次嘛，就要请我吃火锅。哎、欸，我每死二十次嘛，我要给他一包科学面。太偏心了吧？你怎么偏心？我有师徒哎。哎、欸，你我死一次要请你吃火锅，火锅一餐。三四百块，科学面一包才三块。先生，啊，我支出哎、欸，我支出的是你的百倍哎、欸，那是你的事。我要去换开山刀了，不要理你了。哎、欸，我要收成，我要收成。开心农场，不要，哎呦喂喂，不要偷我菜啦！哎、欸，不要每不要让我每一集影片都一样的话讲一大堆，好不好？哇，那影片很能剪。每次都每部影片都在那边，不要偷我的菜。以后就剪这一部分，影片长度保证。啊？影片长度保证。哎、欸，那我们那个系列下来，我们来剪，把这句话就剪这句话下来就好，就剪不要偷我的菜这句话，然后看这句话重复了几遍。好累哦。不会啦，我剪的你累什么？哎呦哎呦，你股粉有几多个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这个是更新后的版本吗？它有修一点点 bug 啦。啊，完蛋了。还不是正式的哦，是这个啊啊啊哦！哎、欸，什么时候多这个的、啊？哦，不能进去啊！哦哦，还帮我们做地图哎、欸！哇，好猛哦、喔！就往那里跳，然后就可以进去那里吗？哎、欸，对啊，往那里跳，哼！啊，怎么没进去？你知道？我靠！啊，我们现在在哪里啊？我们现在在绿色点点这边，对不对？哎、欸，好大啊，这地图好大啊！哎、欸，不对啊，海里有人哎、欸！啊，白痴哦、喔！哎、欸，先生，这只是一个岛而已吧？对啊。对啊，这就是我们本岛的地图啊，好猛哦、喔！我要截图，我要截图，等一下我要截图，走开，快点！好了，这是影片收图了，来我这边看，干嘛？你看海底有人呢、欸，海底有人哪里？看右边，右边，哎、欸，海底有人呢、欸，海底，你有毛病啊、喔！哎、欸，对啊，所以那个 bug 有吗？就是可以巨大绝类有吗？理论上，照理说，也许是，说不定。作者说，然后他妈这个也有传点哦。他啊，这个啊，有传送门哪里？哎、欸，真的、欸、有传送门哎、欸！哦，好棒哦、喔！哎、欸，帮我，帮我，好、啊，帮我。没有，那不用点的啦。哎、欸，要来要点。等一下，收成先收成好不好？你没得吃，你知道吃大便是不是？这个、喔、来，我们传过去吧。哎、欸，耶、yeah. ！这我忘记那个原理了啊！传送门这写什么？起点哦、喔，起点哥哥。哎、欸，这等对啦，这个哥哥啊，不是福哎、欸，等一下，这个到底是可不可以讲的、啊？我看到有影片下面有留言说什么那个什么什么什么梗，然后
被剧透到，然后就按下了不喜欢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看不懂哎、欸。反正就传点就对了。不知道说什么会中理，我其实不懂这个。反正你就把它当成一个梗就对了。我要去 Google。好，这里，哎、欸，那个，哎、欸，那个矿车挡住会怎样啊？这里写什么？找不到算了。烧林街诈骗没洗牌，通往世界亚军的希望回路，无限泡影村推荐等级四。为什么他写的好像很厉害一样？但是，我操，才四星而已，我们去看看要不要？哎、欸，声音好大哦，声音好大哦。四星可以吗？可以吗？这矿车声音比你妈还大。可以啊啊！我不理你，我要去了。这矿车比你妈还大哎、欸！好啦，下车啦！下车啦！下车！哦，我要去了，我不理你了。啊啥？这里。你刚说什么？我要去了，不理你了。哎、欸，不是、啊、哦，还没开啊！我以为点告示牌可以过去。推荐等级四星，你他妈你现在才才四星，我们打的那边也才三星，好不好？那你被打回来了？没有啊，一加一等于三，什么意思啊？加一等于三？你刚刚讲什么干话吗？一加一等于三啊，这个。好、啊，不重要了，我要去换我的开山刀回来啦。很可疑耶。我就觉得我一定有问题。哎、欸、啊啊！所以到底有没有巨型蕨类啊？我要剪看看。哇的，有吗？剪看看，这个是，这个还是蕨而已啊，大型蕨类啊。再不然就是因为一次可以剪一个等于两个啊、這個，所以说那个蕨的价格就下降了。所以它到底，所以还是不行对吧？应该可能或许大概也许说不定也。哦哦，作者说大型蕨类它移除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盾牌交易所。交易所，这个哦，草就可以换盾牌啦。你在哪里？等下再来换交易所啊！我就跟你讲了。你在哪里？交易所，这个吧。来，我们来换开山刀。我没有什么马萨卡头，我们就这个。L V 七哇，等一下 ，L V 五还有两把，还有两把 L V 五啊！哎、欸，等等，我是不是误会什么了？开山刀 L V 三加什么协调物？嗯。不是吧？怎么越来越难换的感觉？我？不是啊，我看一下，六个开山刀哦，这个啦，开山刀 L V 三，然后换一把 Level 五的，那我五可以换七，对，五。哎呀，好臭！哎，没有哦，绿宝石在这，换一把开山刀 Level 七，锋利四哦，我的装备终于要升等啦，气死我啦！Level 3，欸不对，拿错支了。Level 3的 ，Level 3的在哪里啊？应该在我副手上。对，这把是 Level 3的。好，欸人呢？他不见了，所以要再换一把 Level 5的回来。好，锋利四终于可以有一点作用了。不过好，就拿它吧。啊你人呢？哇、哦、哟，吓死我了！你有病哦！你要不要草啊？这草给你啊！有病哦！草给你。哎、欸，草就可以换盾牌了、欸。对啊，对啊，对啊。我要。好，草给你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。对，我有一组，我有一组就十一个。哦，真的、哦？放开！哎、欸，我们等一下去换绿宝石啊！作者有跟我说啊，他说绿宝石你就一直去换，然后这个开三刀就可以修满了，很快。那这个草盾要不要用啊？啊？这个草盾。要啊，用啊。草盾为什么要叫草盾啊？他解什么？可是，欸，另外一个要铁的，你有办法吗？我哪有铁啊？啊，对吼，不行，好吧，那就先用这个草盾吧。你铁都变成两个，都变咔嚓咔嚓了。你才咔嚓咔嚓啦！是要换那个盾吗？等一下，我是不是把……哦，没事没事，拿错了。盾牌会扣血是三小道理啊。啊？我今天这个盾牌拿了，我的那个健康就会变不健康。欸，真的会不健康欸。啊，绿宝石那个嘞，帮我找一下。啊，对啦，是他啦。放开！我没有在用，是你在用哎、欸！放开！放不开！放不开！啊！你还放不开哦？对。不要回答。剪刀用绿宝石是可以换的吗？对啊，十八个啊。那我这原本该拿这样换就好了、啊。你就拿去换啊！你反正你交易量就那个嘛。可是啊，这真的这只嘎灯好浪费哦。不会啦。我可不可以把这个嘎灯拿去跟他换啊？哪一个啊？现在用过嘎德，你拿去换啊，没差、啊。不是没得换啊？不是啦，十八个绿宝石可以换一把有耐久的剪刀。不是我说，这是我身上这个两个铁的嘎德，突然就好浪费哦。
不会啦，没差啦。哎、欸，那我们好像可以去打。有那么一根草啊？一根草有啊，我这里哦，我这里好多草。我是草民。草你刚讲什么？啊？你刚讲什么？什么？你刚说我很怎样？对啊。你说我很怎样？对啊。算了，不想理他了。哎、欸，每次不理人。好，我先把这个换一换。那我把这把剪刀剪爆了。啊！你有没有听我讲话啦？有啊，你说把它弄爆啊。那我把它剪爆了。好。可以齁，确定哦。好。不是，我发现一件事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不是可以打一堆骨头吗？然后我们再拿来种啊，然后再打一堆草啊。哇，这是一个哇再循环之力啊，好强啊！然后你过来我这里。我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我先看一下。快点，钱在这里啊，钱在这里等你啊。钱在这里等我。对。欸，不是啊，那我这样跑过去，观众不就看得出来我很爱钱了？你不要过来。那你到底在哪？我没有看到你啊。快点，我在发光。你在发？哦，有，我看到了。你不要，你干嘛丢一把剑在这里啊？垃圾。啊，有用的，你在那边垃圾。不是你有用。啊？干嘛？快点。干嘛？你在下面捡。哎、欸，树叶也可以换是不是？可不可以？我觉得好讨厌哦。等下，这边只会剩下一堆大棒子而已。我觉得好讨厌哦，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子啊？等下这里只会剩一堆大棒子。我觉得好讨厌哦，这哦，你可不可以不要在树上做这种事？你很像小偷，你知道吗？你很像小偷。你很像小偷哎、欸，你很像那种在偷花偷不成，然后把人家树叶剪一剪。趁那个焊机又把它修正之前，我们要多赚点钱。哦，对啊，哎、欸，各位观众，正式版，如果你们之后要玩正式版，就没有这么好赚钱的、哦，那个会改过的哦。哎、欸，我还可以拿经验瓶来砸哎、欸！天哪，我要拿经验瓶来修刀吗？你觉得？我也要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那我换哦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不知道哎、欸。我不管，我要换，反正绿宝石再用就有啦。那只是一个再生好吗？我这种的。好猛哦！哎、欸，来啦，过来，我要喷金了。好脏。我不要。好了，快点过来啦。哎、欸，拿副手会修吧？会吧？会了。哦应该会，切！哎，有啦，有修啦，呜呼，好爽哦！我的进度好慢哦。啊？不会，跟你们说不会，真的 OK 啦，没有，这没有浪费问题，因为我们这个资源是无限再生的、啊，大家完全不用担心啊。啊，我的剪刀、欸、来，我再去剪草。哎、欸，你那边有没有骨头啊？这个，哎、欸，结果这都不用打怪，然后就一直把装备弄出来了、欸。小屁孩。都不用打怪、啊、我要弄更强的装备出来了。他们吃人家 bug， 哪有 bug？ 这只是善用游戏资源，好不好？这当初平衡没有做好。没有啦，他有做好，你不要害后面玩家很难玩，好不好？你还内格一下，你不要让后面玩家很难玩，好不好？你要不要来吸金？我要喷哦。不是，我是问真的啦，经验值啊。哦，算了，不理他了，我自己吸。话说少讲两句不会要你的命的。我自己吸，我不理你了。可是话说多说一个字，你会死了三遍。你到底要不要吸啦？喷完精我就走开。啊！射完了。哎、欸，挂一下，挂一下，快！干嘛、啊？不要打我！你打我，我跟你拼命。哎、欸，我这边丢敌组给你，我要捡，结果你全部不理他，然后就捡那一个一个的。等一下，好，来，那我继续换。哎、欸，这到底要不要让我做其他事啊？我就一直换上瘾的哎、欸。我们要换多少才够啊？钱这种东西永远换不够哎、欸。真的哎、欸，钱这种东西永远不够哎、欸。我要继续撒，继续卖。屁还开在 Twitch 跟 YouTube， 他没有开在 NoNo。哇，他们问你在哪里开，我都不理他哎、欸。哇，哎、欸，怎么有这种人啊？不是啊，就不看你的台，他们问我。我这边全部听到了、哦，啊，剪刀爆掉了，爆！哎、欸，对，哎、欸，还有一把，哎，我什么时候还有一把剪刀的、啊？我刚说什么？你有丢给我是不是？我以为你是丢原本的剪刀给我，我没想到你丢的是附魔过的啊。我两个都丢了。啊？我两个都丢了。哦，是哦。不是啊，我真的不知道啊，我刚没有想过你会丢附魔给我，我想说你会自己用。我用过了。就是剪完一轮之后，那个就用过了就旧了，我不想要了。用过就丢啊？对。哇，各位观众，你们有听到吗？
欸，结果这一集到底在干嘛？这一集我们就那个剪完二十几分钟，然后全部都在打杂草。然后干嘛？玩那个白棒过去。白棒怎么了？对，我先顺着那个石头走，顺着这条石头路。嘿，啊要干嘛？往那个白棒走。嘿，不是啊，重点是走了要干嘛？你要去？先生，跟过来，你过来，那完全。好、哦、好，来，怎么了？从这条石头路，好，往前顺着它走。哦，剪刀哎、欸，你不是你干嘛一直把剪刀丢给我啊？因为用过了，我就丢了。我靠！放开！放开！是我先用的，等一下。哎、欸，啊，你要吸金吗？你再吵一次，我都会掐死你。不是、啊，你不能这样子，先生。我是为了我们的经验值着想，我是为了你的命着想。好啦，所以你到底要不要吸金？啊，忘记那个，哎、欸，还我，废物啊！拿去啊！哎、欸，那、欸、有观众说，我实名实况组开台放大屁呀、啊！你为什么放大屁？虽然没有很多，可是好多、哦。虽然没有好多，可是好多什么东西？他在干嘛啦？谁可以告诉我他做了什么事啊？这样。这把我要用。我知道他做了什么事了。哇塞！你慢吗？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没有空格啦。碎石可以丢吗？嗯、我要还是碎石你要、啊？有，我丢出去了。你、欸、那个草都剪一半了，都掉当东西在地上哎。不是啊，吸不起来啊，东西太多啦、啊。那你不要去剪了 啊，没办法，就是需要啊。你觉得我不需要，我会去剪吗？会。等一下你要不要吸金？你再问一次，我都会打你啊。我是问认真的嘛？你很奇怪，为什么吸金是很见不得人的事吗？我就说认真的。啊，吸金是很见不得人的事吗？你这。我是不知道能不能见人啊！啊！嗯，我丢完金我就走。对啊，干嘛？我没有拿在手上，你丢的金全部变成等级啊！哦，那我再去换。季汉有说那个，你有看到吗？他说这个剪刀太爽了，下次正式版可能会减30速度、啊。我们现在玩什么？他叫 nerf。不，对啊，我们现在玩的，哎、欸，对，之后正式版就是我们这个版本的 nerf 啊。而且是玩什么就砍什么。对，我们只要玩什么好玩，他就砍什么。嗯，好惨，怎么办？各位玩家们，你要吸金吗？吸金？不是，我就问认真的嘛。哎、欸，看我有障碍，完蛋了。我知道你有障碍，哪方面的啊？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就像是假设你今天拿手上，拿手啊，拿手上，拿手上，好。哎、欸，为什么我还没满啊？到底还要多久啊？哎、欸，不是，看错了，还有多久？还有14啊！假设有一个人跑到，你是问你要不要吸金？要去买房子。哎，然后他在天，可能在，嗯、买房子要怎么买啊？你可不可以想好你的故事再讲啊？不是，可能就是他在下单的时候就已经选了要买5间房子，然后那个人就给他傻傻的给他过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停，可以先暂停一下吗？干嘛？目前台湾还没有房子是可以下单买的。所以我想问你，房子怎么买？你又不跟我讲。房子要签约。那他是签了5张约。太多了，谁会做这种事？一次签5张，那个人就不觉得奇怪，然后就卖他。哎。对。然后嘞？所以说，我觉得剪刀也是同理。你一次买了500。你买5把太多了吧？90个哎、欸，没有啊，是3把而已了。哦，吓死我！3把也很多哦，54个哎、欸。那就飞出去了。哎、欸，已经满了。什么东西已经满了、啊？我的耐久啊。好啊。好啊，我那你还要吸金吗？别吵。这真的，你为什么一定要把它往奇怪的地方想？你就很奇怪。我没有，我是问认真的。有啊，我没有，我是问认真的。啊啊！哦，希五尔凯越开3刀 LV7 融合，
吞噬光明，遮蔽凡事，将世界变回原本的面貌。西吾尔凯越开山刀 ，LV 七，说人话，讲完了，说人话。欸，锋利不死克星燃烧，而且它是无法破坏的。那我们要去别的地方玩吗？不然这整集真的都在检讨而已。欸，尴尬，怎么时间那么快啊？对啊，这是剪这个时间过好快哦。Watch out！ 欸，先生，啊，好玩吗？还不错。欸，好玩吗？按到右键的，好玩吗？所以我们是打得赢这个南瓜摩卡了吗？不确定欸。我看一下南瓜吗？这里南瓜摩卡，就你那个垃圾，打不到。打得赢吗？这个？欸，我打五六下才赢欸。尴尬。谢谢您的观赏，还看得开心吗？喜欢的话记得给我一个 GP 哦，也欢迎按赞我的粉丝团，锁定我更多动态。我们下一部影片见喽，拜拜。